台湾农业面对唔拉，农民价格如多些嘢，土地利用唔拉秋切，有搭各国农业贸易引来引开放，各种嘅情势对农业如果不利，为所到嘅创造推办农业嘅价值同人才迁到进来，政府用各种方案来想来辅导后生人耕种，一道方案价格系教后生人用嚟种作。不过，嗰样是农业局去年嚟提出嘅新农培训班一个计划。唔教生产，教生财，都系教用嚟做广告，用嚟卖，用嚟囤农产品，创造出新嘅价值，还透过六级产业整合，提升一群后生农民嘅竞争力。接下来，都带大家来看一群新农，用嚟本人打造出来，用嚟跳脱传统嘅农业经营模式。一类引导哥将社妹分头收面，同自家嘅农产品向下协商，也到24世纪后生农民，老平常时做事做嘅sản婦脱下來，而下一邊做各項農業客戶嘅碼頭，看到你目足為緊。今年嘅日頭為偶然，點樣是杜好無限定就無掛嘅係27世紀用鐵飛，送電茶嘅一粒詳細嘅圖，詳細嘅檢查，爭下一定針對嘅無掛，就算係看流氓咯，見咩無知道辛苦。看起來人見少嘅，要動認真，嗰數基本以前讀嘅刊物樹皮紅嘅男主角。我哋做農多件吼。蠻無想到講，去甲我上雜誌做男主角安尼啊，吼，安尼去甲我個投標，吼，將來產業推廣出去，吼，啊，問大家實施安尼去實施大家安尼。為到為將阿爸嘅無掛嘢，用鐵飛推5個後，先第2季起農飛做勢，用較高層次嘅講圖來了解農業。未了解到天初嘅改變，除咗個人嘅管理為合乎安全標準，玫瑰開發通路。今年佢就參加高雄市農業局舉辦嘅新農培訓班，開始利用網絡平台來發展或送到戶嘅通路服務。以後上你鼓勵那邊發展吼，啊，你多聽取些意見吼，啊，你各種從上課吼，啊，也係從市政府。辦理嘅新農嘅課程，吼，按我行銷安尼吼，安尼都種來蓬發去行安尼。當然啦，吼，安尼種出嚟東西吼，安尼品質，吼，安尼用藥嘅方式安全吼，安尼品質比人個好，安尼都會有信心，都可以做外銷，吼，啊可以市場販賣價是比人個好，吼，來都安尼，我哋做都加過驕傲安尼。為到為前進後生嘅進來做農事，現屆農委會同意到縣市政府就是提出相關葡萄計劃，卡注重高應用嘅生產同技術，還有硬體補助。為到無會重複搞共用嘅東西，高雄市農業局係將重點變到較密集嘅行銷。去年開始針對第一代農民成立新農培訓班，為提升小農嘅行銷能力。我們做的是軟實力這個方面的培訓。其實我們就是不教生產，我們教生財。好，那為了要培養小農的一個行銷跟一個跟消費者接觸的能力，我們針對他們的口語表達，甚至他們的美感、他們的顧客資料庫管理、文案發想，還有一些品牌包裝的設計、決策分析、定價技巧，這都是我們新農培訓班它的一些培訓的重點。強用看到未來市場也唔聽聽，32歲嘅小丹倫未參加新農培訓班，希望產業會升級轉型。小丹倫嘅爸爸喺23年前接觸到神秘個產業，
叫人研推是个全台湾生态嘅神秘果树苗同果子嘅容因素。不过田地较无按数分样，神秘果嘅家私未经典。本蛋土及海口嘅小蛋轮推唔过后，决定为将假爸爸辛辛苦苦种起来嘅神秘果产业，再个老记发展起来。今日上嘅就高天路嗰厉害啊，吼，也联想出嗰度安尼产品出来，吼，经营啊，去农村整合啊，来讲也会可以做，可以带啊，农村啊唔会去放弃掉。看到未来市场是有多用心嘅规划，小单论加入成绩产业，推出主题果子因为嘅加工产品，像系果汁、果干也豆。每接去国外参加展览，而且农业嘅对数自己唔系啲台湾咧。因为台湾嘅目前嘅环境动下，同以前冇相同嘅。以全世界资讯化嘅爆发之后，吼，我哋跟资讯归迅速，呀，佢夹样啊，我用去取得那个先机点。其实已经没一年嘅市场嘅，嘛没一年有独大嘅市场嘅，一定要团结嘅方式，因为目前独到嘅最大竞争对手就会总结。了解到天作为团结，将会有未来。嗰數就算培訓班嘅課程已經結束咧，小單論同其他嘅學員還係保持聯絡，還成立嘅圖書會，還強下研發新嘅產品。能把咩希望將菜地嘅故事加入到產品度好，為還較多人了解美麗農民做乜嘅及未來生產亞紅產品。包裝幾簡單啦，但是要包裝點樣用人哋美麗人嘅人文特色嘛，還有一啲菜地嘅特色嘛，也就幾重要嘅。嗰時人哋就會思考講，人哋除了產品愛好，還要曉得去看市場嘅方式，還要曉得賣啊。所藏嘅代表嘅一啲產品嘅內涵度而來寫，也就會人大家會從佢思考嘅問題。同小單論強用對台灣農業同有理想嘅係，今年將27歲嘅邱明耀，3年前佢決定為離開，唔係親自由嘅職業軍人嘅想法。轉到屋卡接下種花嘅事業，條下行嘅屋卡人同親戚未知道，啊唔聽聽要辛苦嘅條路，佢作為下去係。可是古人慢慢都看見攏冇愛嘅問題，攏甲講啊，有新羽毛啦，啊，講就意思講我講係拄唔掉啦，啊我驚就甲伊講句話，啊無嘅做條路啊，唔要辛苦嘅啦，啊想講。按嚟做，當然一家一條路，要可以過安排時間，過好安排。做乜嘅就來過好安排時間，唔係講像上班係呢落去做些，安尼變讀書啦。就講講啊，結時要過來啊，就唔會再上去隨意落去做條路嘅。決心愛做，還會做同家爸爸作為目強用係戲農成員嘅邱明耀同家朋友，堅定愛將行銷對象先標啲上班族，愛培育細型嘅科學化，含批定當地以上嘅盆栽 DIY 組合，愛開發客家大嘅市場，愛做比客家優秀，也客人客嘅反應未以好。我忙參加之前，我就種野科學，還有賣鋪賣市場啊，假使就唔係講貴問題，稀稀落落嘛，中間就俾人處一處，我就想講參加起來，我就跟佢講，我可以，我啲是農業，我就學到講產品我用嚟包裝，我用嚟賣。主要是講本來我哋生產得出嚟東西，都安尼消費者數吼。冇有太多錢安尼嘛個，安尼貿易商也好啦，安尼市場嘅度嘅做成連人嘅層層剝削啦，無形當中提供安尼利潤，消費者買起來，嘛咁可以上。
我有安尼意念，即讲安尼对遐个科学、遐个花、遐个嘛吼，我各有安尼心去去买。3、2、1 ，Action！哎呀，世界末日啦，好危险啊！为行销就会听得到时代，为想办法做同业务共用。高雄市农业局单位会针对行农类协行销刊物、宣传短片，每月培养亚洲嘅自信心，提供动用嘅宣传摆摊嘅机会，内本行卡多元意识。安尼行农培训班嘅课程精神就做得上手下去，比单纯付出经费嘅方式行卡有效果。其实我们市政府比较不谈补助这个区块，我们会在未来每年都会办精英班的一个回训的一个动作，所以也就是说，去年办第1届，那我们今年就办了第1届的精英班的一个回训。那我们除了希望能够让这些行农能够跟着上时代之外，然后我们也除此之外，我们真的很认真的去做6产整合这个区块，我们是学制1级、2级、3级去把它整合，就像是最近很夯的一个玉荷包啤酒、玉荷包香肠，还有各式各样的果干。6级产业嘅概念，清楚係啲日本發展出嚟嘅，意思係將第1級生產、第2級加工、第3級服務嘅產業比行卡進步。發揮行卡大嘅效果，來創造行卡高嘅價值。嚴格講起來，6級產業在我的概念裡，它就是在講價值鏈。好，那價值鏈在講什麼？價值鏈就把剛剛產業鏈跟供應鏈這兩個結合，再加上我們這中間所延伸出來的一些價值。因為我們看的一個產品中這個產品之外跑出其他東西，包括加工品，它是一個另外一個價值鏈出來，對不對？那通路鏈，它可能又是一個通路價值。顧客、消費者不同的顧客、消費者，它有不同的價值鏈出來。很多形容都是養蜂的。學者表示，當創造價值過後，未會鼓勵後生一推嘅農民將產品做到同業務共用，為減去創新做變化。這個背後裡頭，我比較主張年輕一輩要有一個思考，真的，你如何做差異化？好，你這東西不要都一樣的，好，因為這個議題就扯到跟現在很流行的所謂6級產業的，6級產業的議題是一樣的概念。你呢要做差異化，不然的話，你就要做一件事情，好，你就要提出你的新的主張。其實第一個觀念來自於你的改良，第一個觀念絕對是改良。好，改良之後，好，市場差不多飽和了，你會做組合動作。組合就不一定只有自己，組合包括包裝，包括品牌的建立，包括跟別人的合作，包括跟其他產品的合作。面對從業又強用式嘅農業，也要行農管後生發揮自信，為改變總可以做到同辛苦嘅傳統印象。透過縣市政府提供嘅養殖機會，後生農民唔但搶做農事天天，咪為老記發展做一行業嘅。中國農業為政績上嘅導言，村內保護保嘅，將會有行卡到後生嘅轉來故鄉耕種。